有一个名额，就只有一个名额了，很多人翘首以盼，后面的人还在等待，说自己有没有机会上来唱的，那就看下一个学员能不能征服娜姐。请转回去，那英老师。又要转。欢迎下一位学员登场。即将出场的是来自深圳的音乐老师张赫宣。上一次的演唱几乎就要成功了，真的可以拍的。对呀，其实我还真觉得他挺好的。尤其是和杨坤合唱时的表现，更是让那英大为惋惜。魏同学，错歌了。梦想着能够一直在舞台上唱歌的张赫宣，今晚能为自己赢得那英老师的最后一个入队名额吗？第二次站上舞台，心里有点忐忑，比第一次感觉要紧张多了。这次演唱对我来说可能是一个转折点，也可能和之前一样什么都没有改变。我知道这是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也知道现场只剩那英老师最后一个席位，我非常希望那英老师为我转身。开，往城市边缘开，把车窗都摇下来，用速度换一点痛快。孤单被热闹的夜赶出来，却无从告白，是你留给我的让我变得看不来，爱让我自找伤害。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流泪，扛下了所有罪，我拼命挽回。你把我灌醉。梦到哪里你都在，舍不得忘怀。你那神秘的笑脸，是不是说放不下你是我活该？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流泪，我扛下了所有罪，我拼命挽回。你把我灌醉，你让我心碎，爱的收不回。阿瑶找到了！哎，我站起来是因为你终于选到了。找到了！这是我找的。这个好，对对对，这个真的棒。这个好，这个哇，好了，大家很熟悉的歌。急死我了。上次唱那首歌跟杨坤合唱来的。对，我真心感谢杨坤老师，谢谢。我恨你，你知道吗？你为什么今天不唱无所谓呢？这个命运就是这样。
在对的时候遇见了错的人。我觉得他上次要选我来的，结果为什么今儿老衲就选他？这很奇怪的事儿。对不起了，对不起了，你只能跟我走了。走了。音乐，加油！好了，一起战斗，好，终于得到。你把我灌醉。时下最火爆、最热门、最时尚的网商创业系统，一支专业化、品牌化、国际化的网商创业系统，一支聚焦互联网运作、快速复制人才的网商创业系统——飞鹰网商国际系统，欢迎您的加盟。